学 IT 拿高薪就来千锋教育，高品质全程面授教学，0元入学，2周免费试听。你好，我是马东宇飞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 jQuery 的工具方法。什么叫做 jQuery 的工具方法呢？首先呢，咱们 jQuery 的方法都已经学差不多了，但是我们的 jQuery 呢还给大家提供了很多 jQuery 的工具方法。jQuery 的工具方法呢，它呢跟我们自己普通分装的 JS 方法呢没有任何区别。也就是说，这些方法就跟咱们自己分装的函数一样，它呢既可以给咱们的 jQuery 去用，也可以给 JS 去用。那您别说，咱们来看一下具体的细节啊。首先我们来看第一个$temp 啊$temp。这个$temp 呢，它主要是用来去输出当前数据的数据类型的。那么大家可能会想一个问题啊，咱们 JS 中也有一个类似功能的函数 temp， 但是呢，实际我在应用的时候啊 ，temp 它这个功能在输出数据类型的时候有一点点问题。什么问题呢？你比如说我在这儿声明一个数组，然后呢再声明一个字符串，然后呢再声明一个日期对象。这几个东西声明出来之后呢，我们分别去输出这3个数据它的 temp。那么最终呢，我们把它的 temp 输出以后呢，你会发现这3个数据它的 temp 都是什么？都是 object， 也就是它都是对象。所以我们通过这种方式去输出它的数据类型的时候，我们根本分不清谁是谁。那么 jQuery 呢就给大家提供了一个方法，这个方法叫做$temp。那么同样的操作，我们给它换成咱们 jQuery 的函数，通过$temp 去输出我们每一个数据它的数据类型啊，同样还是 array、string 和 d。最终我们在运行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呢，第一个它输出的是 array， 第二个输出的是 string， 第三个输出的是 date。它呢输出的这个数据类型比咱们 temp 输出的数据类型呢更加的细化。也就是说啊，咱们的 jQuery 呢，由于知道大家在使用 JS 的时候，有些方法呢，它确实分装的不是特别的好，所以呢，它把原来我们 JS 的一些函数呢，给大家呢做了一个增强。而且大家很明显的可以看到，咱们的工具方法呢，它跟 jQuery 方法不一样。jQuery 方法在调用的时候，它呢是$:\,或者是$:\,YYY。那前面调用后面这个叉叉叉和 YYY 函数的绝对是一个 jQuery 对象，就必须是 jQuery 对象去调用这个函数。但是呢，我们 jQuery 的工具方法，它在调用的时候呢是$:\,$:YYY， 它的函数名就叫做$:\,函数名就叫做$:YYY。也就是说，它和咱们普通分装的一个 JS 方法呢没有任何的区别啊，你就直接把它当做我们自己分装的函数去用就行。这是第一个。好，第二个方法叫做 trim。这个 trim 呢，咱们第一次见是在咱们 ECMA5 新增的方法里面去见的，它是用来删除我们字符串的首尾空格的。但是大家想一个问题，在 ECMA5 之前它没有 trim 的情况下，我们想要删除一个字符串它的首尾空格是不能删除的。所以呢，在 ECMA5 之前，如果我们要删除首尾空格的话，我们的 jQuery 给大家提供了一个方法，叫做 trim 方法。这个 trim 方法它同样可以实现咱们 ECMA5 trim 的功能。好，具体我们来看一下，你比如说我们在这有个字符串，前面有一些空格，中间有一些空格，后面也有些空格。那正常去输出这个字符串的时候啊，我们在前面给它加一个竖杠，后面也给它加一个竖杠，然后呢，我们用$:trim 把这个函数调用一下。最后我们对比一下这两个方法啊。
第一个在输出的时候，大家会发现这个字符串它前面有空格，后面有空格，中间有空格。但是通过咱们 jQuery 的 $trim 调用之后，它把前面后面空格删除掉了，就剩中间的空格了。那么在 ECMA5 这个语法出来之前呢，我们用的一直都是 jQuery 的方法去进行删除收尾空格的。那后来呢 ，ECMA5 一瞅，哎 ，jQuery 这方法挺好用啊。那这样吧，我就把你增成官方语法得了，啊，咱们也别纠结了，是吧？这方法太好用了。来 ，ECMA5 把这个函数引进了，最后我们字符串呢就有一个官方的函数叫做 trim， 它也可以删除收尾空格。InArray 这个方法它是用来干嘛的呢？这个方法是用来在我们的数组中查找某一个元素它的下标的。啊，那似乎呢，大家听到之后呢，似曾相识啊。因为什么呢？因为咱们 ECMA5 以后呢，也跟了一个方法，也是数组方法，叫做 indexo。那具体的我们来看一下，你比如说我们在这地方有一个数组啊，它里面有10、20、30、40这么几个元素，然后呢，我通过 $InArray， 然后呢去查找我们字符串中出现的位置。你比如说我要查30在我们这个字符串中出现的位置，最后我们去输入它返回值的时候，30在我们字符串30在我们这个数组中出现的位置下标是2，啊，那么我们的 ECMA5 呢也是看这个方法觉得好用，所以呢它呢就直接在 ECMA5 之后呢给我们的数组新增了一个方法叫做 indexo， 它呢同样可以呢去查找第一次出现的位置。那下面这个方法，它的功能呢有点类似于什么呢？有点类似于咱们 ECMA5 新增的 bin 的方法，也就是它呢也是用来预设 this 指向的啊，这个呢我就不说了。还有一个方法就是$parser.json。首先，咱们的 JSON.parser 和 JSON-string-AFY 这两个方法，它也是 ECMA5 新增的方法。那么在 ECMA5 之前，如果我们要对一个 JSON 格式字符串进行解析的话，我们用的是$parser.json。所以呢 ，ECMA5 之后呢，它呢也把这个函数给它增进来。啊，那重点具体呢，我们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方法。这个方法它的作用呢非常的奇怪，有多奇怪呢？咱们呢知道咱们 jQuery 的方法啊，主要的第一个方法就是$。但是呢，如果我们在写下面的函数之前呢，我先在页面上写了一个$，它等于10，这样的话就会导致一个后果，什么后果呢？就是我们在声明变量的时候呢，这个$它就不是函数了，它变成一个变量10了。那最终我在写$调的所有的操作的时候呢，它呢就会直接在我们的页面上进行报错，告诉你什么呢？告诉我们的$它并不是一个函数。那么我们的 jQuery 呢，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啊，它给大家呢出了这么一个主意，什么主意呢？就是我们可以在这个声明$等于10之前，通过这个方法给我们的$函数起一个别名儿，可以给我们的$函数起一个别名儿。起完之后呢，你就可以用这个别名去进行我们原来$所有的操作。啊，你比如说，我们在这方呢给 document 添加一个点击事件，最后呢，当我们运行的时候，你会发现，当我点击按钮的时候呢，它就直接把这个点击事件触发，啊，但是呢，我这个地方呢不建议大家这么去做啊。你有心思在这个地方去给我们的$函数起一个别名儿，你还不如把这行代码给它删了。好，那么最后一个方法，这个 makeArray 它是将伪数组转成数组，啊，这个呢之前呢给大家说过，就是你比如说我们在页面上呢，我们有多个 DIV， 然后呢最终呢我们在 window.onNode 里面通过 byTagName 呢将我们页面上所有的 DIV 呢全部给它汇到。那么通过我们 byTagName 汇到这个节点啊，虽然说它用起来跟咱们数组一样，但是它本质上不是数组。啊，那你比如说我们在这地方去调用数组一个方法叫做 push 方法，去给这个前面数组里面插入一个元素，最终它运行的结果是直接会在咱们的控制台报错，它告诉你我们的 nodes 它根本就没有这个函数，说明我们通过 byTagName 汇到这个
节点呢，它是一个尾数组。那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呢，我们的 jQuery 呢给大家提供了一个函数，这个函数叫做 makeArray。好，我们可以呢直接把我们原来这个尾数组通过 makeArray 的调用一下，调用完之后它就变成一个数组了。最终我们再去执行 push 方法的时候，将这个 hello 插在我们数组里面，最后输出的时候，大家会发现呢，在我们当前页面上呢，在我们当前页面上呢，它就直接将这个 hello 呢插在我们数组里面，它呢可以呢将原来的尾数组转成数组。但这个方法呢，在我们 ECMA6 新增的函数里面也新增了一个方法，叫做 array.form， 它呢一样可以呢对我们尾数组转成数组。最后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是码农宇飞。